大家好，我是阿贝。之前阿贝和水友大神们在海岛地图的高塔上玩过骑着单车一直绕圈直到掉下去，也玩过骑着小电驴互相对撞，小心翼翼不想从高塔上掉下来的紧张刺激感，让观众朋友们也身临其境，也让我意识到观众朋友们是真的喜欢看整花活。所以今天阿贝和水友们再次来到高塔上，让我和60名水友分为两个阵营，骑着更细更加难控制的单车互相对撞，把敌方阵营所有人撞下高塔就算胜利啦。比赛开始前，麻烦各位观众老爷们动动小手点个免费的赞吗？小象一打响，我方的排头兵就率先发起了冲锋，双方直接动力，谁也不让谁啊！但别忘了这是阵营赛啊，有队友的呀。我方后面的队友看到排头兵比较吃力，还考虑到敌人可能会有同伴顶上来，二对二未必能撞得过，所以他做了一个大胆的决定。献祭队友，再和敌人同归于尽，在玄学的比拼上完胜敌人。不亏，敌人再往前顶一个人，但这回敌方觉得战斗不能纠缠太久，决定一鼓作气发起冲锋。队友小心啊！漂亮，队友看敌人来势汹汹，使用了一招借力打力，敌人冲得快啊，那队友直接下车，不和敌人正面互碰。敌人因为冲得太快，力量大，却没有我方队友给到的阻挡的力，用力过猛刹不住车，直接掉下去了。这回敌方冲锋要慎重了，不敢鲁莽了吧？不就是借力打力，我们莽夫从不怕这些。什么？还敢冲？会掉下去的哦。哇，这是什么天秀的操作，利用单车能跳的特性，直接越过我方的排头兵，撞了后方队友一个措手不及。你有病！完了完了，怎么轮到我就碰到这种那么会玩的人呢？何况在这么高的高塔上，他就不怕掉下去了吗？纳尼，故技重施，又去撞后排的队友了，队友小心啊！还以为多厉害嘞，终于到阿贝发挥的时候了，我撞！哎，我被顶下车了，赶紧把单车扶起来，把单车扶起来。哎，怎么我的单车把我顶下来了？我还没和敌人正式较量呢。敌人再次发起冲锋，两个人纠缠在一起，队友一个省力翘头把敌人顶了下去，我方险胜，敌方又来一人，双方骑的都很小心啊，生怕操控失误掉下去。双方开始斗力，非常僵持啊，都使出了全力。哎呀，可惜啊，队友没有连败两人，敌人势如破竹，敌方的同伴也在蓄势待发，准备及时顶上。在这么高的高塔上往下看都会头晕，何况单车又难控制，克服心里的恐惧也不容易啊。不过没事，敌方依旧人数领先。没事，后方还有没有出发的选手？大哥，你们俩单车摆反了，换个方向了。你们的方向才反了，你们自己想想办法。敌方出现了从未设想的危机，单车方向反的，好像确实我的方向反了，该怎么办呢？聪明，这就是来自职业选手的反应速度嘛，方向反了就收单车，换一个方向重新放。啊，虽然阿贝的角色已经掉下去了，但我的单车依然屹立不倒，阻挠了敌人的进攻。你过来啊，怎么不敢过来？我就在这给你撞。他这么嚣张，我要不要撞他呢？看他很不爽啊。不要，傻逼。哎，这都能自己掉下去，敌方好像不太聪明的样子。敌方排头兵的低级失误让其后方的同伴也是猝不及防啊，连单车都还没组装好。好机会，就是现在把他们撞下去。敌方被队友的气势吓得连连后退啊。什么？队友竟然躲开了正面对抗，原来队友的目标是后面刚上车的敌人。漂亮，有勇有谋。这都是啥呀？我方队友再顶上，敌方看寡不敌众，被吓得只能倒退啊。竟然直接失误掉下去了，再次正面对抗，我方排头兵一对二也不再怕了，因为后方有队友在支援，二对二的僵持局势，敌方又来人支援，同归于尽，再次同归于尽，人数的互换我们根本不亏。这是谁的单车？不骑的话我来骑了。没事，少一个人而已。真是傻，不能下车骑，直接撞过去就好了。没事，我方人数依旧还有很多。你们都太蠢了，还是让我来吧。救我！什么？要不要这么抽象啊？不是，我的队友都是些什么卧龙凤雏啊？不要把大好的优势浪没了呀！后路着火，让前排的队友不得不改变策略，用自己的单车挡住敌人的路。喵啊！正好身后还有我的单车，阿贝，我就算角色挂了，也是能起到关键性作用的嘛。喂喂，大哥，我的单车方向是反的嘞，你不要继续骑啊！你在干什么？你撞的是队友啊！还好还好，
虽然仅剩他一人，也是我方唯一的救世主。在这个绝境之中，往往是能逼自己一把，只需要装下对方五个人就能获胜了。他如何力挽狂澜呢？他发起冲锋了，他躲开了排头兵的正面对抗。太聪明了，他就是我。大哥，请受小弟一拜。这最终我方屈辱的输掉了这场比赛，恭喜敌方获胜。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不妨点赞关注支持一下。我是小贝的游戏食堂，感谢你观看，我们评论区见。